没发现。怎么会没有？工厂明明停工了，找人接手，但是里面又有光，有可疑。喂，你能不能只是控制他，不杀他？喂，你能不能别妨碍我？喂，其实我也不赞成杀人的，不过那俩混蛋打得我老爸那么狠，一会儿能不能让我报仇啊？这么有信心？我对你们有信心吗？那总之一会儿一制服他，就让我报仇。那现在2对1，只能生擒。很烦呢。喂，你还不把枪收起来？你说他看见你们两个傻瓜，会不会投降呢？那倒是。麻烦善后，谢谢。让我来。豺狼是吧？打我老爸是吧？你完了！呀！哇怎么样？哦！发现完没有啊？赶快绑着他！人渣，一会儿再慢慢打。打我老爸！死吧你！令雄，这张不是妈办公室的平面图？是什么？炸弹！你别动啊！别动！你做了炸弹了！炸弹在闪灯啊！炸弹启动了！什么炸弹？我不知道是什么炸弹，我只看到炸弹的设计图，还有妈办公室的平面图。我知道了，豺狼想装清洁工人，然后把炸弹装在椅子上，这样杀死他。怎么这么严重啊？你更严重，把豺狼打晕了，现在想问他怎么拆炸弹都不行了。我怎么知道有炸弹啊？这样吧，我们打给易先生，问问他我们应该怎么做，好不好？没用。炸弹跟地雷一样装了压力装置，只要松开就会爆炸。你千万不要动！我不动，10分钟之后也会爆炸。我现在马上打醒他。打醒他，他也不会教你怎么拆炸弹。那该怎么办啊？有办法，我们用相同的重量，一边放下去，一边拉起它，帮忙。你们走吧。我们不会那么没义气的。我们不会扔下你的。你记不记得你妈跟你说过什么？做大事要果断判决，懂得取舍。炸弹不能拆了，就算我跑出去2秒后也会爆炸。2秒够我们跳进冰箱里面。小心，王伟健，有了我数到3，就一起跳进去。喂，放松点，你手上出汗了。这个时候你还玩，会死人的。这句话可能就是遗言啊。你能不能说些吉利的话？如果没事的话，你要我怎么报答你？肉肠好不好？肉肠不是便宜你了。来，准备好没有？嗯。1、2、3。
早啊！早你的头，你撞傻了。还会骂人，就是平平安安没事了是吧？还不出去？喂！哇，别动啊，好痛！你的手夹在我的裤裆下面了。喂，别动，好痛啊！你的手也放在我屁股上。那怎么办啊？小心！还不出去？你先出去。你夹着我怎么出去？谁夹着你了？你的腿呀！哇，慢点，我的腰很痛啊！哇，你们两个搞什么？别这么用力！快点啊！警察来了！哇，还好有你，不然我一定硬了。下贱！说这种话，哇，喂，干什么？我说我的腰僵硬了，也要打？变态！谁呀？哇，这么臭，你擦什么？你嘴巴才臭，这些是草药。会损人就是没事了。亏我腰这么痛啊，还特地上来看你死了没有。怎么这么好关心我？昨天晚上我们才经历过生关死劫，捡回了一条命啊！你不是忘记了吧？记得，我还记得呢。我说过，如果我死不了的话，就会肉偿。别说这么多，脱衣服。脱衣服干嘛？你脱了就知道我想干嘛了。喂，等等，我的腰真的受不了啊！我主动点就行了，快脱衣服。不要了，你不脱你不要啊！虽然昨晚我们很 close 很贴身，但是我们绝对不可以这么随便的。我都不介意，你为什么要介意呢？最多我温柔一点。玩这么疯。哇，今天状态很好，想玩什么？玩什么都行。仰卧起坐吧，输了请吃饭。好啊，你要请我也没办法。哇，欣姐，锻炼是吧？来，帮你扶着沙包，多练几下。很厉害啊！练完。怎么了？吵架了？你一走过来他就跑了？没有啊，做运动吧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我给你那几个当当你还没用完，对吧？你太差劲了，活该人家对你冷淡啊！脱线，他有时间真要带你去验验脑子。两个人在一起啊，不是只需要那种关系。他那么多童年阴影，自然不会相信人，所以不投入也很正常的。是不是真的？我看他平时都疯疯癫癫，能吃能玩能睡，比你我更开心，对吧？他始终是一名杀手啊，随时会遇到危险的，怎么会没有顾虑呢？如果换了是我会跟他一样，不想连累别人。真这么复杂？谈恋爱嘛，要考虑这么多吗？我想到了，不是他不想投入，而是你的男性荷尔蒙不够澎湃，所以他不给你机会。你要把你的男性荷尔蒙尽情提高，这样就能把冰山劈开了。是不是真的？真的。
好紧张。不用怕，照我说的去做，没问题。拿好。等等，这会不会破坏我的形象啊？没大志，想不想要女朋友？想。做完运动这么热，没什么能比喝一口冰冻啤酒好。你喷到我了！不好意思，弄湿你了，我帮你擦干净。没抹布，你都湿了，我帮你擦干净。哎呀！怎么了？你那件衣服很多啤酒哦。Oh, I'm so sorry. 啊，对了，啤酒要是热了，不好喝的。青青，怎么是这种反应？是不是我的肌肉不够爆裂啊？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啦。清新现在这种状态，2个字足以形容。哪2个字？饥渴！快点上去救火吧！真的，真的。